们说到这个以后哈，我们把它拿出来，然后这个有一个袋子，好，然后这样打开，我教大家怎么装哈。这个把它打开啊，然后这个。这个放在这边，这个，这是探床的地方，放在这边。好，拿这个网子，这样扣住，这就 OK 了。